大家好，我是大师兄。群里的好多朋友一直催我把套利机器人分享出来，催得我都不好意思了，因为拖的时间太久了。经过我不断的完善呢，今天终于可以把套利机器人分享出来了，让大家也体验一下什么叫做真正的零风险稳定套利。首先呢，先来说一下机器人的优点。优点是它可以24小时自动交易，安全稳定。同样有优点就有缺点，缺点就是呢利润少啊。如果你是想拿1万挣100万的话，我只能说大哥请绕道了。视频的知识点比较多，不想亏钱的朋友一定要耐心观看，可以先点赞收藏，方便下次继续观看。这节课呢分为3个部分：第一，自动套利的原理；第二，如何使用套利机器人；第三，策略的设置方法和技巧。咱们先来讲一下自动套利的原理。首先，你需要了解一下机器人是如何进行套利的。我们大家都知道，币价是永远在波动的，我们不可能24小时盯着电脑一直低买高卖。但是呢，机器人是可以24小时工作的。机器人会按照不同的规则，24小时不停的低买高卖，从而实现自动套利。我们来看一个图表，这个图表是随机截取了一段价格走势图，可以看出价格一直在波动。我们可以设置，当价格到达 0.8 的时候自动买入，当价格到达 0.82 的时候自动卖出，赚取差价。24小时不停的买入卖出，自动套利。机器人的原理还是非常简单的，大家只需要设置不同的策略，机器人就可以帮助我们自动套利。下面咱们来说一下几个常见问题。套利机器人能挣多少钱？很多用户最关心这个问题。大家看一下这个表格，我一直是拿5000U 对套利机器人进行测试。杠杆我们选择的是1倍，平均每日收益为20U， 风险是0。第一行数据是我真实测试出来的数据。大家会说了，每天才能盈利20U， 是不是有点太少了？说的没错，套利机器人追求的就是一个稳定，所以说每日的盈利不是很多。优点就在于它的风险是0风险的。当然你也可以把杠杆设置为10倍，这个时候同样本金是5000U， 杠杆为10倍的时候，你的每日盈利就是200U， 同样你的风险也扩大了10倍。这里呢，我给大家强调一下，不建议使用杠杆，只要使用杠杆就有可能爆仓。如果你的资金比较多的话，比如说你的本金是5万U，杠杆这里呢同样是1倍，也就是没有加杠杆，这个时候每天的收益就有200U。所以说收益的多少取决于你有多少本金。问题2，套利机器人是否收费？这里大家放心，套利机器人是免费使用的，至于收费的事情就等以后再说吧。首先是要帮助各位赚到钱，你们赚到钱了才肯为软件付费，对不对？第3个问题，套利机器人适合哪些人群？第一呢，它适合长期投资的用户，追求一个长期稳定收益。第二，适合长期持有数字货币的用户，机器人可以不断拉低你的持仓成本，套现收益。第三呢，适合买币被套牢的用户，机器人会帮你拉低持仓成本，从而实现解套脱身。第二部分，套利机器人的使用方法，大家可以从我的博客下载套利机器人。如果没有电脑的话，手机用户呢可以访问这个地址，具体的链接我会放到视频下方。打开博客之后，大家选择 PC 版下载就可以。这里要提示一下大家，部分杀毒软件会进行误报，它会提示你有病毒，实际上是没有的，大家可以绝对放心。首先呢，我们需要一个 OE 交易所的账号，账号的注册方法这里呢咱们就不说了，具体的注册方法我会放到视频下方，大家可以观看。另外呢，通过视频下方的链接进行注册的话，可以获得一个20%的手续费返还。注册好账号之后呢，我们需要创建一个 OE 的 API 账号，建议大家选择绑定第三方 APP， 防止信息泄露。大师兄交易机器人呢已经经过了 OE 官方认定，安全可靠。下面给大家演示一下如何创建。在 OE 平台，我们点击右上角的小人头，选择 API， 选择创建 API， 备注名这里可以随便写，用途这里大家请选择绑定第三方 APP。 选择之后呢，选择 APP 名称，这里大家直接搜索大师兄，选择大师兄套利机器人。权限这里大家选择交易，密码这里设置一个自定义的密码就可以。填写完信息之后，选择提交全部，进行一下验证。验证完毕之后，这里呢会显示已创建。现在 API 账号就已经创建完毕了，大家需要复制 API 信息保存好，下一步会用到。第一行就是你的 API key， 第二行就是你的 API 密钥。在登录之前，我们需要对账户进行一下设置，设置账户模式为单币种保证金模式，设置仓位模式为买卖模式。通常情况下是不用设置的，如果你以前修改过，我给大家演示一下。在 APP 的交易界面，点击右上角的3个点的按钮，在弹出的菜单里面选择交易设置，这里就可以修改账户模式、仓位模式。打开软件之后呢，首先用我们刚才创建的 API 账号进行登录。第一行是 API key， 第二行密钥，第三行密码，这个密码就是你刚才自定义设置的密码啊。下面的是 OE 账号，
OE 账号一般就是邮箱或者是手机号，最后是 OEID。OEID 怎么获取呢？大家可以在 APP 的左上角选择个人中心，然后有一个 UID， 直接复制就可以。这里呢我已经填好了，直接进行登录。OK， 登录成功。当前界面呢是任务控制界面，在上方的列表里可以看到所有正在执行的策略，每一条策略的详细信息都有显示。大家呢可以根据策略的盈利情况和下单情况进行及时的调整。中间这里呢是控制任务的启动、停止还有删除。比如说我们想让这一条任务停止执行，我们只需要在它前面点上对勾，然后点击停止任务就可以了。在下方显示的是个人数据和一个盈利情况。我的这个账户呢已经跑了2个月了，累计盈利呢是1000多 U。右侧这里呢显示一个每日单量和每日的盈利情况都有显示，大家可以看一下历史账单。交易机器人呢每隔几秒钟就会有买入和卖出的操作，不断的在买入卖出进行套利。咱们来看一下历史收益，我是从4月5号开始跑的 YJJ 这个币种，已实现收益是1000多 U。这里的实现收益和软件上会稍有不同，因为手续费的关系可能会差上10几 U， 这个是没有关系的。重点呢大家要看平仓数量，这里我们来看一下有多少，个10、100、1000、万、10万，已平仓量是26万多。这26万不是一次买卖，而是在每分每秒的波动中买入一笔卖出一笔，累积起来一共累积了26万。下面重点来了，咱们就需要根据自己的情况创建适合自己的套利策略。有的用户看到这个界面就有点发懵了，这么多参数我应该怎么来设置呢？不要慌，我会一一给大家讲解。另外呢，我也会给大家推荐一些我自己使用的策略，大家可以点击这个按钮进行查看。新用户不会设置策略也没有关系，我会把一些高收益的策略发布到博客的分享板块，完全按照我分享的策略进行设置，就可以稳定套利。就拿 YJJ 来举例，这是我的真实数据，从4月5号开始，一共跑了26万多张，累计盈利呢1000多 U。如果你不会设置的话，完全参考这个就可以。这里呢一共是7个参数，我一个一个给大家讲解。首先选择币种，这里很简单，你玩哪个币你就选择哪个就可以了。第二个参数，单笔合约张数。单笔张数的意思是每一次购买的数量，这里呢建议新用户填写最小值就可以了，直接写1就可以。第三个参数，盈利间隔。盈利间隔的意思是涨幅达到这个间隔之后就会自动的卖出。比如说我们当前的策略在 0.8 的时候触发了买入操作，我们的盈利间隔设置的为 0.02， 那么机器人就会在 0.82 的时候自动卖出，这就是盈利间隔的意思。大家也可以理解为盈利多少后自动卖出。第4个参数，下单区间。下单区间里面有2个值需要填，一个是最低价格，意思是低于这个价格就不再买入了。第二个最高价格，意思是高于这个价格就不再买入了。比如当前的价格为 0.8， 当价格在 0.79 的时候就不会再触发买入了，这就是下单区间的含义。第5个，下单间隔。下单间隔的意思是间隔多少触发一次买入或者卖出的操作。比如当前下单的间隔为 0.02， 价格在 0.8 的时候会触发一次买入操作，当价格涨到 0.82 的时候会再一次触发买入操作，因为它们中间间隔了 0.02， 下一次触发的价格呢就是 0.84， 因为又多了 0.02。 第6个参数，杠杆倍数。6，杠杆倍数。这里呢强烈建议大家不要使用杠杆，重要的事情说3遍，因为使用杠杆就会有爆仓的风险。大家在提交策略之前一定要到 APP 中查看一下杠杆倍数这里是不是选择的1，因为 OE 有时候默认的杠杆倍数是3，这里 OE 有点坑人，所以说大家一定要细心查看一下你的杠杆倍数是否是1，如果不是1的话及时修改。第7个参数，下单方向。可以选择做多还是做空，这里呢我建议大家选择做多。做多的意思就是不断的低买高卖，这种方式适合牛市，牛市的价格不断上涨，机器人呢不断的进行低买高卖，从而稳定套利。做空的选项正好和做多相反，做空就是不断的高卖低买，这种方式呢比较适合熊市，熊市的价格一路走低，机器人呢不断的高卖低买，从而不断套利。这里呢我建议大家尽量少做空，为什么呢？因为在做空的时候，如果遇到价格的翻倍暴涨，如果你的资金不足的话，这个时候就会有爆仓的风险。新手朋友如果对做空的风险还不太清楚的话，可以电报联系我，我单独给你讲解做空的风险。下面呢咱们来制作一个策略。币种这里呢我们拿 YJJ 举例，单笔张数呢默认就选1就可以了，盈利间隔咱们不动，下单区间这里会自动填写上当前的价格，我们呢也可以进行修改，比如说就写1、2、
下单区间这样填的话，意思就是当价格大于1小于2的时候，这个策略才会被执行。如果价格低于1的时候，就不会再进行买入了。下单间隔这里呢，我们不用动，我们点击预览数据，这个时候会有一个提示，单次盈利多少和千次盈利多少。有的朋友会说了，这也盈利的太少了吧，0.0几，对不对？因为我们这里呢，合约张数和盈利间隔都是选择的最小值，我们只需要把这两个参数简单的修改一下，盈利就会发生改变。张数这里呢，我们写10，盈利间隔这里呢，我们写上一个0.05。我们再一次预览数据，这个时候大家可以看到，单次盈利变成0.04，千次盈利的话就变成了42U。千次盈利的含义是，价格在不断的波动的过程中，每一次波动都会触发一次，也就是说，波动了1000次之后，盈利的数量。预览之后，下面会生成一个列表，机器人就会按照这个规则不断的进行买入和卖出。当价格为1的时候，机器人会自动买入；当价格涨到1.05的时候，就会自动卖出；当价格为1.002的时候，就会自动买入；当价格涨到1.052的时候，就会自动卖出。如果你觉得这个策略没有问题，就可以点击下面的提交按钮。下面呢，咱们来说一下策略的设置技巧。策略可以根据自己的情况个性化设置，可以同时设置多个策略，实现的利润最大化。我们来看一下，给出了大家2个方案。第一个呢，盈利间隔设置为0.1，那这个时候呢，它的触发频率就非常的高，但是你的单笔收益就很少，但是呢，一天的买卖次数呢会非常的多。通过图表咱们来看一下，这是我随机截取了一段走势图，在高频模式下，0.8的时候它会买入，然后0.82就会卖出，0.81买入，0.83又卖出，然后0.8买入，0.82又会卖出，0.79买入，0.82又会卖出。大家可以看出，在一小段的波动过程中，它出现了很多次的买入和卖出的操作，这种呢就是高频模式。同样，高频模式的单笔利润非常的少，只有一小部分。通过这个图，大家就可以看出，在高频模式下，买卖的次数非常多，但是每一笔的盈利就比较小。下面咱们看第2种方案，盈利间隔比较大，但是呢，触发频率这时候就会变低，单笔盈利就会很高。在这种情况下，它一天的买卖次数会少一点，比如说只有100次。我们来看一个图表，在低频模式下，在0.79的时候买入，等到价格涨到0.89的时候，我们再进行卖出。这个时候呢，单笔的利润就非常的高，买卖的次数就会比较少。这应该很好理解吧？如果哪个环节我没有说明白的话，大家可以在评论区留言，我再给大家补充。大家对这2种方案有了一定的了解之后，就可以根据不同的币种来设置适合自己的交易策略。当然，大家看中间我空了一行，为什么呢？因为在高频和低频之间，我们是不是还可以取一个中间值，频率中等，单笔盈利呢也很可观。这就是个性化设置的好处，真正的让我们的收益实现最大化。大家可以进到交流群里面，我们可以一起分享策略的设置技巧和方法。进群地址呢，我已经放到了视频下方。以后呢，我会每天更新机器人的收益情况，大家可以关注我的频道，持续学习更多知识。内蒙古久久围攻，加强统筹谋划，一体推进，将落实5大任务摆在重要位置，将实施6个工程作为关键抓手，攻坚克难，狠抓实干，推动重点任务实现新作为。自治区党委组建了完成5大任务，推动高质量发展工作领导小组，制定了国务院关于推动内蒙古高质量发展奋力书写中国式现代化新篇章的意见，贯彻落实分工方案，健全了统筹谋划、督查督办、激励考核、履职监督、宣传报道等制度，快马加鞭推进各项工作。同时，内蒙古紧锣密鼓修订5大任务实施方案，制定5大任务年度重点任务清单，排除项目，量化目标，明确任务，并将5大任务工作成效作为干部考核评价、奖惩任免的重要依据，全力推动形成发展重质效、干事勇争先、工作要落实的良性循环。今年以来，自治区党委、政府确定的212项年度重点任务已完成13项，其余199项均完成工作进度的50%以上，实现了时间进办、任务达办。一些重点工作均获得新成果，迈上新台阶。达拉特旗光伏发电应用领跑基地。筑牢我国北方重要生态安全屏障方面，去年内蒙古完成防沙治沙面积950万亩，是年初计划的1.5倍。今年以来，内蒙古持续打好三北工程攻坚战，已完成防沙治沙1147万亩，预计到2030年将完成9700万亩治沙面积。内蒙古正加快实施防沙治沙和风电光伏一体化工程，
大力推广光伏风电治沙新模式，统筹推进增绿、增能、增收，力求取得1+1GT2的效果。筑牢祖国北疆安全稳定屏障方面，2022年以来，内蒙古持续推进边境地区水电陆逊基础设施建设，力争通过3年行动，实现边境地区饮水安全便利、用电稳定可靠、路网四通八达、信号畅通高速。建设国家重要能源和战略资源基地方面，去年内蒙古在能源领域实现了10个全国第一。今年5月，内蒙古新能源装机已率先突破1亿千瓦，年底将在全国率先实现新能源装机超过火电装机目标。内蒙古高标准农田建设国家重要农畜产品生产基地方面，截至去年年底，内蒙古累计建成高标准农田5237万亩，支撑全区2/3以上的粮食产能。今年内蒙古计划建设高标准农田850万亩。为积极推动建设数量、质量双提升，内蒙古修订出台了田11条 2.0 版，确保到2032年率先将永久基本农田全部建成高标准农田。建设我国向北开放重要桥头堡方面，去年内蒙古口岸货运量超过1亿吨，刷新全国陆路沿边口岸纪录。今年3月，中蒙2连浩特扎门乌德经济合作区正式获国务院批复设立，这是我国与毗邻国家建立的第3个跨国境的经济合作区，将对引领沿边开放型经济发展、服务融入国内国际双循环新发展格局带来强劲动力。根据合作协议，双方将积极推进沈阳经济技术开发区与鞍山经济开发区互动协同发展，不断拓宽合作领域，推动中德沈阳高端装备制造产业园实现跨越式发展，鞍山经济开发区、中德沈阳高端装备制造产业协同园共进发展。双方将本着开放公平、优势互补、互利共赢的合作宗旨，坚持公平、开放、信任的合作原则，全方面互通有无，推动构建合作伙伴关系，促进协同发展，充分发挥双方的比较优势，加强经济、资源、产业发展、人才培养交流等方面的优势集成与互补，主动改善合作环境，深化合作内容，落实合作措施，提升合作水平，推动实现互利共赢。在合作内容方面，双方将坚定共同发展理念，坚持工作协同、力量联动、资源整合，深入挖掘产业合作切入点，共同推动在鞍山经济开发区建设中德产业协同园。通过政策公开、资源倾斜等有效举措，建立更加紧密的沟通合作机制，为中德产业协同园高水平建设、高质量发展提供有力支撑。双方还将以中德产业园和产业协同园协同发展为总体思路，参照中德产业园的总体规划，优化产业协同园的规划布局，立足自身发展特色，明晰产业发展方向，以战略规划引领发展，推动规划建设与项目招引同步实施，为中德产业园和产业协同园未来高质量发展奠定基础。与此同时，双方还将加强产业链协同联动，根据双方高端装备制造、汽车零部件产业发展方向，做好产业链对接、项目链接，共同打造主导产业错位发展、协同发展、优势互补的产业集群，增强中德产业协同园为中德产业园在汽车轻量化件、智能化中控系统等产业的配套能力，精准推进产业研链、补链、强链，推动重点产业创新发展，以新能源汽车电池产业为载体，围绕高强度铝板、正负极片、负极材料、电解液、隔膜等上下游产业链精准招商，开展两地新能源电池产业领域的有效对接，对于符合双方产业发展方向的配套产品，优先给予支持，努力实现双赢，助推双向飞地深入合作，充分发挥区域优势互补和市场资源配置作用，探索政府引导、市场运作、企业主体、合作共赢的飞地经济模式，在双方产业建链、补链、强链上开展招商引资，实行互鉴机制，促进产业梯度转移，推进区域协同发展。据了解，辽阳县八盘岭山鸿沟治理工程于4月下旬开工建设，预计9月下旬全部完工。治理总长度4094米，护砌总长7051米，清淤治理长度157米。毛沟汇入口防护工程12处，工程实施可实现保护八会镇的八盘岭村和西庄村，
保护耕地面积3840亩，保护人口2851人。修建的防洪坝肉眼可见的结实、牢固，相信项目完工后，河岸的农田和农房能得到很好的保护。河道旁一位种植玉米的农户看到每天都在变化的施工进度，充满了期待。如今，随着八盘岭山鸿沟治理工程等防洪工程的陆续推进，辽阳县的水利基础设施将得到进一步夯实，防洪抗洪能力也将得到显著提升，为当地人民群众创造一个更加安全、生态宜居的生活环境。彰化5县后到低铜废石环境污染预防及资源综合回收利用项目现场，设备部粗碎站旋回施工现场，采矿部露天采矿作业平台，选矿部磨矿车间，销售部产品库房，集采部设备库房，质检部、能源部变电所等生产第一线，向在夏日高温下坚守岗位、默默无私奉献的干部职工表示感谢，并将防暑降温的饮品送到职工手上。大家辛苦了！天气炎热，注意防暑，保护好自己。彰化5一一与职工握手，亲切交谈，并叮嘱大家既要保证安全生产，也要劳逸结合，好好休息，防止中暑。彰化5指出，内蒙古矿业生产经营稳定有序，取得了良好业绩，离不开各部室的协同努力，离不开广大职工的辛勤付出。在项目施工现场，在生产作业现场，各部室各负其责，各司其职。领导干部职工履职尽责，砥砺奋进，用实际行动践行新时代巫山精神，彰显了黄金人的品质和担当。彰化5强调，近期内蒙古矿业施工遍地开花，全体干部职工要紧密团结在公司党委周围，牢固树立安全生产、为大为先的安全管理理念，认真执行安全确认到位、规程执行到位、履职尽责到位和不安全不生产、安全确认不到位不生产、隐患不排除不生产的安全管理工作要求，抓好安全，抓好质量，抓好进度，全力推进重点工程项目建设。全体干部职工要手拉手、肩并肩、心连心，同心发力，为内蒙古矿业高质量发展团结奋斗。这次送清凉进车间慰问活动，让内蒙古矿业全体职工感受到了党委的关怀，进一步增强了全体职工的归属感和幸福感。大家纷纷表示，将把这份关怀转换为工作动力，以更加昂扬的斗志和更加饱满的热情投入工作中，为内蒙古矿业的安全生产和高质量发展贡献全部力量。下一步，内蒙古矿业党委将持续以我为群众办实事实践活动为依托，立足职工群众的急难愁盼，倾听广大职工心声，不断满足职工群众的生活需求，通过多种形式助力我为群众办实事品质提档升级。2024暑期托管开始了，中山区旅顺口区已发布暑期托管服务通知。中山区为给孩子一个安全、健康、充实、快乐而又有收获的假期，中山区将在7月19日到8月9日开展2期暑期托管服务。服务对象：中山区小学1到6年级学生，假期中家长看护有困难，家中无人照管的双职工家庭子女，外来务工人员子女，农村留守儿童，家庭经济困难学生等急需服务群体。服务时间：2024年暑期共举办2期，不含双休日，学生可以选择其中1期报名，也可选择2期逗报。托管时间为每日8点到18点。第1期7月19日到7月30日，第2期7月31日到8月9日。服务内容：在满足基本看护需求的基础上，根据中山区中小学实践活动中心的场地条件和教师专业特长，在保障安全的前提下，合理组织开展一些科技特色课程、作业指导与答疑、文体活动、阅读指导、兴趣拓展等服务，促进学生全面发展。不组织学科类集体补课，不讲授新课。服务收费：托管费按照每个学生每天不高于30元的标准收取。午餐费每天12元每人。报名方式：学生家长可以跟所在班级的班主任报名，学校将统一汇总人数上报区教育局。托管地点：中山区中小学实践活动中心，中山区华乐街220号，电话82808295。旅顺口区为落实大连市教育局关于做好2024年中小学暑假工作的通知，更好的服务广大家长，帮助确有需要的家庭学生过好暑期生活，经研究决定，
在旅顺口区开展2024年小学暑期托管服务工作。一、具体安排。一、服务时间。暑期托管服务计划分2期，第1期7月19日至7月30日，第2期7月31日至8月9日，不包括周末双休日。每天托管时间为8点至18点。2、服务对象。暑假托管服务主要面向旅顺口区内小学以及在旅顺口区内居住的1到5年级有需求的学生，重点是平时家中无人照管的双职工家庭子女、外来务工人员子女、农村留守儿童、家庭经济困难学生等急需服务群体。3、服务场所。根据需求情况摸底，初步设立登封小学、新城实验学校2个服务点位，最终根据各点位报名人数进行点位的调整，优化点位，资源整合。4、服务内容。教师志愿者为托管班学生提供班级组织管理、与家长沟通、作业辅导、专业课程指导等服务。社会志愿者为托管班学生提供专业特色课程等服务。5、服务人员。吸纳在职小学教师原则上优先招募托管服务点位学校的教师，如点位学校教师志愿者不足，则在面向旅顺口区城区小学招募教师志愿者，教师根据需要在本校报名，大学生志愿者、社会专业人士等参与托管服务。6、服务费用。参照课后服务相关政策，适当收取费用，补偿服务成本。旅顺口区城区托管服务费用按照每个学生每天30元的标准收取，午餐费按照旅顺口区现行学生餐收费标准收取。2、报名方法。参与暑期托管的学生在本校报名。3、其他事项。一个点位在统筹接收、安排学生的基础上，会通过学校告知家长托管的最终点位及相关要求。2、暑期托管前，如有特殊情况，请家长及时与班主任联系，班主任会与相关点位进行反馈沟通。暑期托管后，家长可与托管班负责人联系，托管开始时会告知家长负责人联系方式。